伫遮做伙。那么我首先呢，咱要进行的这个乐龄专题讲座，这个讲座的这个讲师，我先是给介绍，给大家做一个认识，或者做一个应验。这是我呢，甲伊的一个这是叫做高龄学习的典范吼。既然5岁还阁去读硕士，实在是无简单啦吼。多车是咱的一寡电视新闻，也是。这个教室吼，无外边吼，我管然后所以吼，卖透过麦克风吼，安尼较清晰，嘛听较有。像讲吼，像我这吼，透过这个耳仔过的声音吼。老人有诶听有，有诶听有，迄频率吼是关键。所以吼，我安那是吼，我倾向于吼用原音吼来甲大家讲，安尼后壁较听有，安尼没麦克风啦。我做过老师，所以吼拿麦克风吼，我足无习惯。潘教授，各位乡亲，大家好。我是宜德人。所以吼，宜德较早吼，你若迄落较有岁吼，较年轻无啥知影。若较有岁吼，大家拢知影讲宜德吼，好处吼，东石街较早叫做东石村日本时代。我是到14岁，我是日本人。因为14岁吼，迄阵是日本管的，大家拢叫做日本人嘛。14岁讲学了后，咱才考做台湾人。所以吼，我像讲大家同心，安尼吼。大家话做较亲切感，简单。我头语，外口虽然我天气无够好，乌阴啦，但是因为内底看得足爽快，这就是恁老年的成。恁老年吼，的这个活动吼，康教授甲恁这个甲恁带下吼，很不错。我伫遮吼有深深的感情。啊，这闲话你都说了吼，刚老师讲叫我来讲。75岁，怎么读一当75岁，都有要走去味啊？你是安那75岁去读这要创啊？新闻记者嘛甲问我你是75岁去读硕士，迄阵是73岁。我去读硕士，你也公务员退休啊？你硕士读的迄种证书是要创啥？无路用啊！我回问啊，你是要做我即摆我就去读，这个硕士证书是要创啥？我想潘教授吼，讲叫我来甲这个叫乐龄学习有关，就是吼，我即马已经做到接触科技产业，已经接触以上，这个叫做成功老化吼，成功老化吼。成功老化，我先来这个，什么叫做成功老化吼？这个概念吼，大家讲，成功老化就是讲，希望吼，咱这叫做老人，那到这个晚年啦吼，的这个生活吼，活动以外吼，活着吼，真健康。第一，爱健康；第二，快乐无？快乐。第三，有尊严。这三项健康、快乐、有尊严。你若吼，恁的所有后摆这个乐龄吼，的这个活动吼，后摆的目标原来是安尼，若会当讲到晚年吼，讲说活得真健康、快乐、有尊严，安尼就一倒的啊，安尼就足好啊。所以目标甲这成功老啊吼，甲这乐龄吼学习吼中心的这个功能甲宗旨完全拢同款。啊，这个成功老啊吼，这咱即马在讲健康啦吼，健康啦吼，我想吼，健康虽然毋是一切。但是你若想，你若无健康的时，无一切吼。吼，你较侪钱，选地位，选好康的，拢无效。你无健康啊，家己拢袂当享受。所以吼，这个本是健康第一。咱即摆来伫遮咧做活动吼，主要也是讲求一个讲，我活了，较会当讲较健康的吼，心情若较好，就较健康吼。啊，第二，你若吼伫遮吼，感觉快乐，安尼吼，会使。第三，尊严吼，这尊严吼，就是讲分这两项讲，你家己本身会当自立生活，唔免互子儿孙，唔免互社会，唔免互国家去替你咧操烦，去咧甲你照顾，安尼叫做自立。你若会当自立吼，你第一，你就感觉讲很有尊严。我是吼，毋是人社
社会保护啊。第二，尊严咱讲啥？你对社会公平。哦，你若讲甲我做我结成功的哦，我囝囡仔啊足有效的哦，我真足是安尼不一定讲尊严啦。尊严就讲你对社会、对他人有贡献，你有做一寡善事，有益社会的代志啊。安尼吼，你若有，你就是咱会甲你尊敬，尊严就是这样。所以你若这三项，健康快乐有尊严，你若是吼，就说安尼吼，你就叫做成功了。三角形这个咱先了解讲，老人每年生活吼，爱这个生活吼，就是语言。咱人这行动吼，拢总是讲你头壳咧想啥，你自然就会去做啥。你头壳若无迄个物件，你就会做袂出来啥物件。所以吼，爱先有这个生活语言，生活语言吼，才有一个微小，吼，有一个简单，有一个有意义。其实爱讲啥，爱先讲这个老话。恁捌听老话一句话无？吼，老话即摆足刺激啊！人拢会老化，拢会老。啊老吼，迄个老化会安怎？足啰嗦的，吼。啊这个老化吼的真相吼，我本身就是应该是我是老人啦，足标准的老人，84岁，我当时拢走去咧味啊。所以吼，我所受到的吼，即个老化的真相啦吼，甲大家讲。人拢爱老，爱老化，到尾就爱死。这无一个我也毋捌听人讲，啥人唔免死的，大家拢爱死。所以吼，你就爱先去了解讲，你周遭吼，你周遭有偌济即个危险因子，像讲吼，你落食酒、开车出去，迄也是你的危险因子哦，迄是你生活上的危险因子哦。吼，迄周遭的这个危险因子，你暴饮暴食。这嘛袂使啊，食薰、食酒、食醉，这嘛拢袂使啊。熬夜要搁跋筊啊，吼，这嘛拢袂使。吼，这所以吼，你周遭你有偌济吼毛病，大家拢有个就讲食甲遐好啊，侥幸能死无食，咱咧甲讲吼，我侥幸能死无食，真嗨真嗨，食甲拢足大颗，BMI 吼拢差不多伫个35，哦，迄到尾伊就知。所以吼。这疾病也说吼，爱知影讲做你的危险因子。好习惯了吼，过来爱做定期体检吼，早期发觉，早期治疗。你人有当时讲这个改变啥物事吼，有当时也袂发达。所以吼，你若通过这种定期或者体检，即种体检咱就那个作为像老人吼，这个体检免费嘛吼，这个较遵守的。顾家己的身体，所以吼去定期检查，然后发病迹象吼，你就好甲较早治疗的。治疗吼，这个安尼吼，就是我甲讲，你身体吼是改善啊无？吼，这个叫做疾病压缩。这疾病压缩吼，你若食的吼。那做好势，过来吼，就是你的健康快乐有尊严，这就是你晚年生活情境，你就像安尼。哦，我咧足快乐，像恁其他啲安尼，哦，我咧足健康咧，快乐有尊严。安尼吼，这就是这个三项做到，你就是成功老化啦。我相信哦，恁这太会出来这男丁吼，安尼这大家下摆吼，拢成功老化机会足少。袂讲吼，有诶安尼带性命啦吼，就有诶毋知影吼，安尼去跋倒吼，手骨断手骨啦，就卧床啦，卧床。搁一个吼，咱咧知影讲运动，运动有两种，一种是头脑诶运动，一种是咱这个身体运动。咱即摆身体运动较济，头脑诶运动吼，我是讲吼，咱就较过个。头脑运动就是爱去思考。像讲这个热龄吼，我是咧想讲，咱这热龄活动吼，这学习课程吼，爱多吼，做加规划一寡吼，来互伊大脑条，找一寡去一块有趣味的吼，互伊会当去用脑，会当去思考的。
做一寡这游戏吼，安尼来吼，顶起面吼去用脑，你若无用脑吼，到尾啊，你即摆时间你知影吼，若无用脑会安怎？对，痴呆即摆无讲痴呆啦吼，即摆正式后面叫做失智啦，失智，哦，失智症吼，这个失智症吼，会带2年吼，上个2年至20年。啊，所以这失智症吼，你也看着普通看着正常的。那有当时吼，若叫起来吼，毋知讲你是有怎讲无啊？我袂讲闹，放屎我袂高壁，这失智症严重起来了，海怀出去吼，安尼哭哭行，行我要找阮较早国民大学迄个同学啦，出去吼，我毋知哪倒来。哦，这失智症即摆咱政府啊，做了袂歹，就照顾了袂歹。这失智症啊，就是原因就是讲你较无用脑，啊，所以吼，即摆这个，我伊问讲康教授吼，伊这个课程安排当中吼，你讲叫讲在用脑去看戏吼，无一定大家注意啦。你得用迄个看有迄个游戏吼，回去。你在想想啊，这边安怎吼？小小的东西也好，哦，这个可以当用脑的这个趣味性的这个活动，我希望你能朝这个方向来做吼。大概吼，这个吼，我就是讲这个成功老化的这个理念吼，安怎去做，结果安怎？即摆这个成果吼，结果是安尼，疾病压缩成功。结果是安怎？你看来3步，到你发一个3号吼，我发这个3号吼，这3步，这个3步第一号啥物好来？大家讲一下来，第一号高顺和啊，健康好，高顺和啦，啥物？高顺啊，高顺和，高顺好，冬年快乐咯！高顺哦，恁这就是吼，就是这个3号吼。就是快乐啦！这3号即摆咱就咧讲伊这个老人本身咯，老人本身咯，健康快乐，安尼袂破病，活着吼就有意义的。第一号就是老人本身，第二啥呢？对，答对了。这样意思啦。阮老个足健康个，也免烦恼啊！我出去哦，敢若报孙做我事业，来娱乐，安尼就会使啊。你若较讲吼，是大人，无健康咧，我较惊吼，我这要下班了，看了，阮落到大家，阮大官安怎咧？官转来创啥物话？啊，阮孙啊，要下课我爱去接伊，我无应该要去。啊，所以哦，老个人健康哦，就无后顾之忧啦。哦，过来第3号。而且第3号就政府的财政啦，政府的财政无破病，免医疗，免医疗毋是讲敢若开钱尔咧，人啦，啥物人真叻，今仔真叻，足费欠的。我较听，阮有叫我讲下摆吼，啥人去照顾老人，遮尔济老人，下摆是健康的老人照顾无健康的老人，65岁是老人啦，还佫去照顾8到10岁的是大人。啊，所以吼，你若无健康要安怎？所以吼，政府吼，这医疗费用减少足济，日本吼，这做了开国片吼，咱台湾，所以大做伙吼摩擦，你若无大做伙袂摩擦，无大做伙要离远，这就是吼，这个所在吼，有的遮是囡仔住伫遮，吼，老人住伫遮，这有不同，这叫做混合思维。啊，两个叫做要离远，你大到我大所在要离远。咖啡为民的纪念，这你听有无？咖啡也袂冷的，距离，你住伫遐，我住伫遮，我煮一杯咖啡，让老的食。我旁去到遐咖啡也袂冷，叫做火影的3面来推，这是吼是英国出来，这句话是火影的3面来推是英国出来。日本讲翻做日本的3面来推，就是讲即马汤，像靠。我吼，大家吼，旁去到遐吼，我烧个做好食，袂冷。哦，这字，这就是描写吼，这形容讲话说，你两个吼，大做伙摩擦，莫大做伙，莫大做伙离远，
就是伫吼，卖伤啊，卖伤紧。靠尾吼卫路的距离吼，这个所在是安尼。啊，这个所在，这个所在吼，要做啥呢？国际老人国际有个交流山庄。是吗？阮即马甲康教授吼，你讲吼，咱台湾没有变的。这个事情吼，人个网络上吼，是台湾一种语言报道，吼，这报道。咱这报道吼，咱应该吼好好吼，甲做一个老人的大国，老人大国，这个老人天国。老人吼，住较足舒服，啊，所以吼，你就爱去把握去做看，哎，啥物所在吼较好。啊，咱这个所在啊，阮下摆吼，或者要向国际发声。阮台湾有即款物件，我毋是家己恁外不计好尔哦。看阮的吼，阮有阮的本土化，而且好的所在，来你来观摩，啊你来观摩就来遮看，探险谢条，这个银华观光产业，哦，银华观光产业，所以吼，这是迄个多不然产业意义吼，一切想去开发。阮即马康教授要来甲阮领导吼。要来做这个，差不多阮若用个2、3年后吼，咱这有机会吼，这是无用啦吼，咱有机会。观音山，哎。观音山，它现在目前有了。目前有差不多啊，康教授有秀吼，迄就是我伫遐，迄拢我老伴的，所以我今仔日吼要来讲单分享。我这情况，我这吼。我这肌肉拢，我这肌肉拢新的呢。今天也是假的，回拢也够多老。对啊，这啥？这全部劳动来的。劳动啊你啊，遐歹命，正搁去咧，或者去咧抓猪头，咧种菜，咧创啥物话，遐歹命，我毋是歹命。你吼，你做咧，你若无老伴吼，你就袂健康，你就袂好命。所以吼，教授有叫我来跟我说，哎，我75岁叫你用行，好，那我就不请客。要活就要动，要活就要动。哦，这句话哦，你普通的这个老人团体哦，大家拢在动。所以活动就是安尼。哦，即摆讲到100岁哦，讲到这济吼，你毋知有请无？差不多哦，这个成功老化哦，伊这个情形大概就是安尼。理念是安怎？啊，要安怎做？啊，要去啥物所在会当去怎体验啊？你会当体验啊？我是希望讲，或者政府吼，或者出钱，或各乡镇拢来看这个所在，这示范示范的，哦，示范，来多一礼拜，免一个，哦，人家看了无人遐吼是安怎咧规划，老人是安怎咧活跳跳，叫活爽快安尼。大概吼，我会使介绍到。安尼，伊这个人后是谁吼？咱做啥？